就好比你玩英雄联盟，每把都是1打9，你能顶得住吗？你知道吗？有一句话怎么说？只要飞得起来，它就打得下来。一套武器就能让美国制裁盟友，让印度硬刚华盛顿，让中东石油国排队抢购。一套系统成了全球防空圈的天花板，也成了地缘政治的照妖镜。它不是航母，不是核武，而是俄罗斯的 S-400凯旋防空导弹系统。但是你能想象吗？这回印巴冲突中，巴基斯坦这位南亚小李飞刀掏出了一把30年前的旧飞刀 ATACMS 导弹，嗖的一声就给 S-400来了个透心凉。您猜怎么着？这价值5亿美刀的铁疙瘩10秒内就冒了烟儿，比《水浒传》里的杨志卖刀遇到泼皮还他妈憋屈。江湖上的兵器谱怕是得重排了。这事儿要是让金庸老爷子知道，能多写20回《神雕侠侣》。以前个个都觉得有了 S-400就跟穿了铁布衫一样，任你啥暗器飞来我自岿然不动。结果呢，人家巴基斯坦压根不按套路来，直接对着你的罩门就是一脚。你那雷达不是亮如白昼，我就让你看不见。你导弹不是能打400公里，我直接让你找不着北。就跟《笑傲江湖》里练了辟邪剑法的岳不群一样，自以为天下无敌，结果被令狐冲的独孤九剑一剑破功，内心里的落差比华山断崖还深。更要命的是那些花重金请 S-400坐镇的国家，本以为抱上了防空界的如来佛祖，结果呢，发现这尊大佛连自家后院的麻雀都未必罩得住。就像《封神演义》里的魔家四将，扛着法宝到处耀武扬威，结果呢遇上杨戬的72变，直接给打得找不着北了。这哪是安全感，分明就是花大钱买了个纸糊的金刚，风一吹就散。你能想象，昨天还在王者打了一宿排位直接给干到黑铁，哥你能睡得着？现在的印度土耳其这些花大价钱买了 S-400的主就跟《红楼梦》里的焦大似的，骂骂咧咧睡不着觉。这印度阿 Sir 花60亿找代练上了王者，结果呢分分钟掉到黑铁。再看土耳其呢，为了这玩意儿跟北约直接闹掰了，现在估计肠子都悔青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友记，我是大钊。兄弟们，今儿咱们来唠唠江湖上最近炸开了锅的事儿 S-400。但很可能你并不知道它有多牛逼。其实印度阿萨尔最近在实战中用 S-400打出了骄人的战果，分分钟被干碎。你可能更不知道它背后牵动了多少国家的神经跟算盘。你以为它只是防空导弹吗？错，它是21世纪最具战略分量的外交工具。别走开，大钊说一句，听懂 S-400慎读10年国际新闻。从冷战到现代，俄罗斯如何靠一套防空系统在没有航母的年代保持着威慑？为何连最铁的美国盟友印度、土耳其也要冒着被制裁的风险抢着买？而中国为什么是全球第一个签合同的买家呢？在 S-400背后其实藏着一张俄罗斯版的世界控制地图。今天我们就从它的技术构造到它的国际地位来揭开它的前世今生。这一集不仅带你了解一套武器系统，更是带你一览世界权力的角逐逻辑。到底这 S-400凭什么搅动了世界军事格局的一池春水？这 S-400横空出世可是创造了技术神话，人家可是有2把刷子。首先要说这 S-400没本事，那是瞎扯。人家的40N6导弹射程400公里，相当于从北京干到了石家庄，那搁老远就能给你一下子。9M9612号导弹更厉害，能50地机动转弯，就跟《天龙八部》里的凌波微步似的，在空中翻着跟斗就能躲导弹。这指挥系统更牛逼，一个营能同时打48个目标，相当于乔峰一个人单挑48个江湖好汉，还能不落下风。确实，你说他行不行？你说他行吧，他确实也行。但是你看看 S-400的致命命，正可谓成也萧何，败也萧何。坏就坏在这雷达的发射车上，91N6E雷达开机就跟黑夜打开灯笼似的，
2000公里以外的卫星都能看见。这不是告诉别人我就在这儿，快来打我！而且 S400这发射车展开要3分钟，相当于打架前先摆3分钟的 pose， 等你摆完 pose 人家把暗器都甩到你脸上。这就跟《水浒传》里的秦明骑着马，拿着狼牙棒，看着挺威风，结果被人家用绊马索一拉，直接摔个狗吃屎。而中国的红旗26防空系统玩的是《孙子兵法》里的善守者长于9地之下的境界。雷达静默开机技术让敌人根本就不知道我们的防御网在哪，就像《三国演义》里的诸葛亮空城计，你以为城里没人，实际上千军万马藏在了暗处，只要你敢露头，直接教你做人。更绝的是咱们的量子雷达已经在测试中，这啥概念？传统雷达看隐身战机就像近视眼找蚊子，量子雷达直接让 F-35这种隐形战机变成了光天化日之下的裸奔者。这就好比古代剑客用夜视仪对付蒙眼刺客，这胜负早在睁眼的那一刻已然分晓。再看巴基斯坦的3连击，卤水点豆腐，一物降一物。巴基斯坦这招简直是《孙子兵法》里活学活用。第一招瞒天过海，用电子战飞机释放干扰，直接让 S400的雷达成了雪花屏，就跟咱们电视没信号似的。第二招李代桃僵，老旧导弹伪装成民航信号，大大方方飞过来， S400还以为是客机呢，等反应过来已经晚了。第三招车轮战，自杀无人机群消耗拦截弹药，就跟《三国演义》里的车轮大战，累死你不偿命。3招下来 ，S400就算有通天的本领，也架不住这组合拳呀。由此可见，印度阿三的 S400单挑不过巴铁，是他一个人单挑不过别人一群人。就好比你玩英雄联盟，每把都是1打9，你能顶得住？再看另一方面，你可能会问，买个防空导弹不就是有钱就能买吗？谁怕挨炸谁就配一套。错，S400可不是方便面，它是地缘政治的照妖镜，考验的不只是钱包厚度，而是你站在哪一边，你准备得罪谁，你有没有本事消化它的战斗力。人美国早就立下了 CATSA 法案，凡是敢买俄制武器的国家一律制裁。可就在这个背景下，印度买了，土耳其也买，连沙特、埃及、卡塔尔都在考虑买。你问为什么？一句话，天下苦空袭久矣， S400是救命稻草。再来看 S400的前世冷战遗产的升级演化。S400的根儿得追到苏联时代的 S75、S200、S300系列。苏联搞导弹那可是一把好手，早在1960年代就拿 S75打下了美国的 U2 侦察机。等 S300问世以后基本奠定了俄式防空的骨架。到了2007年，俄罗斯正式推出 S400凯旋系统，一开场就宣称能拦截巡航导弹、弹道导弹、高空高速目标，甚至第5代战机。当时这 S400的一句话总结就是，只要它飞得起来，它就能打得下来。从技术上看， S400拥有以下的关键优势：多目标追踪，最多同时可以锁定80个目标；多弹种可以混合发射，48M6DM、9M96ER 等多种导弹搭配。还有就是射程广，最远射程可以达到400公里，覆盖整个战区，干扰性强，具备抗隐身、抗电子战能力。一句话，这是地面上的空中杀器总管，既能打高空 F-35，也能拦截低空的巡航导弹。第二个，再来看 S400的今生，谁买了它们，又为什么是他们？我们来看几个案例看看 S400是如何搅动国际风云。第一个就是咱们今天的主角印度阿三跟美国硬刚的防空大单。印度向俄罗斯订购了5套 S400系统，总价值超过了50亿刀。美国以制裁法案威胁，结果呢，印度愣是顶住了压力，照单全收。为什么？一句话，有巴铁的邻居，中印边境的摩擦，印度要的是实战威慑力，而不是盟友的情谊。第二个国家就是土耳其，就连北约盟友看见这 S400都不听话。土耳其本是北约的一员，偏偏要买 S400，甚至因为这被美国踢出了 F-35的战斗机项目。人埃尔多安也直言，我们买武器是为了国家安全，不是为了听命于华盛顿。
这背后实际是土耳其对西方的不信任和地缘角色的独立倾向。第三个国家就是我们中国，签下了全球第一单。在2014年，中国就跟俄罗斯签下第一份 S-400采购合同。背后的逻辑很简单，空军现代化必然需要高空长程防空火力，台湾、东海、南海3线压力必须布下空中锁链呀。第三，再看 S-400的国际地位，它到底是武器还是外交的筹码？ S-400真正的魅力在于它不只是军火，更是一种战略绑定。就像孔子曾经曰过，礼尚往来。这军事上同样也讲导弹即盟约，谁买了 S-400，基本就等于跟俄罗斯建立了深度安全合作。比如印度买了 S-400以后，中印军队就进入了相互制约的状态。土耳其买 S-400以后，北约信任危机空前严重。中国部署了 S-400以后，东海跟南海空域的空防线被重新定义。更深一层， S-400体现了俄罗斯用导弹外交在重建自己的势力范围。为什么世界离不开 S-400，又当如何破解？我们今天不只讲 S-400有多强，还要带你看清未来的走势。第一个就是谁怕它？毫无疑问，美国。S-400几乎让 F-35颜面扫地，它飞在空上本来犹如进入无人之地，就因为这 S-400它的飞机翅膀都得颤2抖，而它一旦大规模部署，S-400将挑战美军在亚太、中东、东欧的空中优势。这么牛逼的 S-400，那么谁可以替代它？美国的爱国者系统，以色列的铁穹系统，虽有优势但难以全面替代。中国的红旗 9B、红旗19也在追赶，未来或将与 S-400展开全球竞标战，分一杯羹。再看 S-400下的未来趋势，去俄化加剧。美国将加大制裁力度，试图割裂俄式装备的系统链，国防独立觉醒。越来越多的国家寻求自主研发防空系统，混搭模式也开始流行。比如沙特同时采购美、俄、中3国装备，形成鸡尾酒国防，谁也不得罪谁。你以为这就结束了？其实只是开始。同志们， S-400不是终点，而是开端。这波印巴冲突中阿三虽然用精神胜利法赢得了战争，但是S-400被打爆，本质是被动防御的失败，让 S-400昔日的荣光尽损。而中国军工的终极追求是《孙子兵法》里演的全胜不斗，大兵无创。我们的太空盾计划正在搭建，覆盖全球的预警系统。这高超音速导弹东风17能以10倍音速突破任何防御网，电磁炮技术更是领先全球，一炮能打200公里，直接改写海战规则。这些技术搁在这儿，不是为了炫耀，而是让那些想搞事儿的人明白，敢动手，你连后悔的机会都没有。就像这次印巴冲突当印度还在为 S-400的失败找借口的时候，中国的网友早已看透了本质。小孩才玩单件武器，大人都是玩体系碾压。从当年被猎场飞机轰炸的屈辱，到如今东风快递使命必达的自信，中国军工用70多年的时间走完了西方几百年的路，靠的不是买，而是把核心技术攥在自己的手里的狠劲儿，还有犯我中华者虽远必诛的霸气。这就是中国军工的浪漫。有人说现代战争是科技的较量，但在中国军工这儿，更是5000年文明智慧的延续。我们用《孙子兵法》的谋略驾驭 AI， 用愚公移山的毅力攻克芯片，用天下大同的格局打造防御体系。当 S-400的神话破灭，中国军工正在书写新的传奇，不是为了称霸，而是为了让14亿人睡个安稳觉，让犯我中华的念头从一开始就不敢冒出来。这就是中国牛逼的底气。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看到，今日之中国早已不再是100年前的中国。今朝龙吟南亚，他日凤鸣还。试看明日之域中，竟是谁家之天下？今日之中国军工正在让全世界明白什么叫止戈为武的真正含义。下期咱们继续聊中国的6代机，如何让 F-22变成了博物馆展品。感谢各位家人们跟大招一起在老友记燃烧青春的热血，点赞订阅不迷路，下期再见。